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熊一奎，我是小主播张云霄，我是小主播秋梅。欢迎收看2礼拜的15思天谱。2礼拜节目一开始，我跟大家分享一个小故事，就是我们的这个15思天谱后陆续播出之后，那很多我的朋友他们看到了，就打电话来，很多人都问同一个问题，就是你们那个小欧事件部的欧啊，因为我看你的 logo 上好像有一个章鱼是 octopus， 就是章鱼新闻的意思吗？当然，我们也正在思考，就是说我们的这个节目的英文名称要不要叫做 octopus news， 就是章鱼新闻，因为章鱼它有8只触角，其实跟我们一样，我们各个面向的议题都会去讨论、去接触哈。但其实 CO 小欧啊，什么意思？你们知道吗？我知道，因为那个小孩子的客家叫做 CO， 所以我们把那个节目名叫做 CO 思天谱。小欧事件部，所以你要用客家话，用客家话来讲是 CO， 就是小孩的事件部。关于小孩他怎么看这个世界，那有什么议题是跟小孩有关？所以小欧事件部小欧嘿按来哈，按那份小改一下，大家子喊他了解。据我所知，我们这个星期要谈的主题依然是便利商店。明明聪明章鱼烧之前已经来聊过便利商店了，难道是上次吃不够吗？为什么还要再谈一次便利商店啊？有什么原因跟我们分享一下？因为啊，我们现在学生就离便利商店的学校都很近啊，一放学每个都冲过去便利商店，跑得比田径队还快。而且重点是，大家都把钱花在那里。到底係咩便利商店對成年呢？尤其係你下貴小學生嚟講，已經變咗暗衝就係場所咧。從我嚟看2禮拜嘅15 Tiny Tea。同學，你也對我學校係咩運動啊？記住喺對面就一間便利商店，伊都會下課時間，伊當然都夾夾正面點嚟都好。無論係7日裡面行起教會，想去乜街就要乜街哦。演唱同學就對便利商店嘅看法寫下來，大家真係按到何謂蔬菜當然就係動力片啦，如果反映蔬菜就可以上去4000。我不會因為 7-Eleven 的促銷活動而去買，我覺得他們推廣這些活動只是想讓我們多花一點錢而已，然後買到一些不必要的東西。買，腳腳買，繼續買，夾到用嘅各種嘅方式，希望都是錢。不過，我們嘅頭一個問題係，錢唔拿用嘅，唔好用嘅神哦。如果我去 7-Eleven 沒錢，我會叫同學先請，下次再請他。沒有錢的話，我會把那個我要的東西全部都放回去，回家拿錢再買。我會先跟身邊的朋友借錢，然後隔天馬上還他。我會直接放棄那個東西。我會自我安慰，就對自己說這些東西不一定好，就不要買了。冇錢買東西，你心肝頭度係擘開想法呢？我每次到 7的飲料區，就會想到我到底該買什麼飲料呢？哪一個是我最喜歡的口味？然後每次就會看着冰箱思考了很久。如果這樣一直站在飲料區前面，然後沒有錢的話，然後我又一直看着飲料，我會嘴饞，很想喝，所以到最後我就會陷入一種奇怪的現象，然後走出 7垂頭喪氣。有一次我的零用錢全都沒了，但我看到一個我很想買的一本書，但那個太貴了，我也剩下零用錢也花光了，結果就不知道怎麼辦。有時候會跟父母預支下個月的，沒辦法買到那本書，讓我痛不欲生的感覺，仿佛被火燃燒一樣。這期間我就盡量不要經過有賣的地方，然後不要去想。剛才在我們這個 VCR 的畫面裡面，我們看到這個便利商店有很多的促銷的手法哈。我剛好拿到一個最新的這個集點卡哈，張醫生，你幫我們念一下上面的標題怎麼寫？好，開工大吉，學業滿分。你覺得這幾個字是寫給誰看的？我覺得寫給那個辦公室的人，還有那個我們學生。集點這個促銷的方式對你們而言是有效的嗎？其實我覺得沒有什麼效，我沒有被他誘惑過，沒有，就很少。所以你不會為了要集那個很新穎的東西多買東西？不會。那便利商店有什麼促銷手法曾經對你們發生效用嗎？那個
就是那个有时候买第2件就会85折，那就很想去买，就觉得那都买一样，而且还是可以吃，结果又比较便宜，就想去买，这比较会吸引到我。钟梅有没有？我对打折好像没什么兴趣，我只是看到喜欢的，拿了就结账。那我比较好奇，你1个星期之内在便利商店曾经花到多少钱1个礼拜，我是3年花500块，大户。哦，什么时候的事情？就中年级、3、4年级的时候。那你还记得那500块花在什么东西上吗？买了什么？印象中好像是糖果、饼干还有零食，都是吃的东西。对，你这么爱吃 7的东西。对，曾经幻想梦想是想要打开 7-Eleven 那个运送货车的门，满满都是零食。那你现在还会有这样的行为吗？这么短时间内花掉这么多零用钱？现在没有了。是什么让你改变？了解那个什么是需要，什么是想要。之前学校都有讲师会来学校讲，然后我们5年级的时候，社会课本有教你怎么分辨需要跟想要。对。那其实针对需要跟想要这个判断基准，我们也去问了其他的小朋友，我们就先来听一下下面这个小朋友他自己是怎么说的。就是之前有一天我去便利商店的时候，我很口渴，然后我只有10块钱，然后呢，没有，我只有25块，然后我就看到有一个曼陀珠，然后很好吃，那个新口味的，我很想吃，但是我口很渴，然后又看到一瓶水，然后那一瓶水刚好也是25块，我就思索了一下，然后我就依照上社会课的需要和想要来区别，然后呢，最后我还是买了白开水来喝。你有参加过便利商店的集点活动吗？你知道便利商店最受欢迎的人物是谁吗？有一个叫做 Daily View 的网站统计出最多人选的主角，第1名 Hello Kitty， 第2名拉拉熊，第3名熊大和兔兔。你猜对了吗？18歲學行業夾夾做內容。哇，看到大家的手上拿了10样东西，这是我们的工作人员刚才刚买回来的，而且也都是哇，2位看起来都很想要也需要的东西哈。那现在就请你们按照你们在社会课学到怎么样判断哪些是自己想要，哪些是自己需要的，把这10样东西来分类，好不好？我觉得这个是想要。OK， 巧克力是你想要的。好，来张医生。哇，吸引人的漫画，它是吸引人，可是它真的是属于想要。豆乳非常营养，所以它应该是需要也是需要。吃的都是需要。这个手表呢，有些人喜欢 Hello Kitty 嘛，所以它又是手表，所以很实用，所以是需要。饮料虽然它可以让我很满足很开心，可是它不健康，所以是想要。哦，这好难选择哦。需要它吗？还是你想要它？我觉得应该属于想要吧。洋芋片。戳到我的心。好啦，口水都流出来了。它那个打开吃吗？其实它虽然真的很好吃，可是它是不健康，而且也没办法填饱我们的肚子，所以它是属于想要。OK， 我们现在分了2类东西。假设你只有1笔钱，你现在只能买1样东西，来，你们会选择什么东西？我们也挑1样，我也挑1样，你们先挑。想要这个漫画，就是挑了那个东西，确实会让你买了之后有幸福满足的感觉。超幸福。我挑这个。啊？什么？我要挑那个啊？挑那个。有机的啊，然后又可以填饱肚子，又可以止口渴。那你们讲一下，你们为什么要一个挑洋芋片，一个挑漫画？因为它好美味哦。好吃。我觉得吃了会很兴奋，会很兴奋的感觉。那漫画带给你什么？因为我很喜欢看《海贼王》啊，它很可爱耶。那个卢夫我超喜欢卢夫的，所以可爱的。除了爱之外，我系偷4小的东西，不过其他2个偷来都是上小的东西。聽人講，我曉本馬家興上海嘢，馬家興確實我用到位。其實講起講嘅按度，我做到真件當難。最早位唔愛食茶，梗係同嘅茶係較好食。通好最起料，唔確實我一條重複。結果下下位嘅牛仔褲做起來會行下定先。上海打籃球，唔確實我要一雙鞋。
海一后有一条结尾的海，就去到一种条位度行较高。唔知马家是口舌而用到位，马家是上而嘢，唔做枪按到位切，我用个阶梯真见多难。亚莫尼嘿，大部分的人选的都是自己想要的东西，而非像你刚才讲的满足身体所需。问题是，当你心里的需要凌驾你身体所需的时候，你能够怎么样来处理？在这一次访问的过程当中，我们也遇到一个就是比较特别的案例，它叫做小文。小文发生了什么事？他怎么处理自己的想要跟需要？一起来看小文的故事。小文今年嘅当欢喜，叫我头3年生呢。家妈妈答应佢，对今年喜事当然都要分佢20万元的零用钱，好俾佢去买好食的东西。小文行入好高附近的一便利商店，看到多幾好食的糖嘅冷搭，當然見很佢去買用嘅。先嗌！小文偷嘅其中一粒，向爹爹去減錢，天天就拿來食。哇，甜的米絲都好食呢！小文吃到自家食材還很豐呢。當然就要去買糖嘅，買嘢一包嘅。有一日，佢喺便利商店發現有一種新嘅糖嘅，係佢從來冇食過嘅巧米。先嗌！小文看啊，自家搶存到20萬元，捐口買嘢到一種天天，故說佢想到一個辦法。3年生、4年生、5年生。小文見來見去看糖嘅嘢，一切都有意義。同學，而家嘅糖嘅係咪甩錢哦？小文嚇到嘅，佢天天同店員解釋。我唔記得太多錢咧，我做得再去同媽媽拿張來買嘛。店員上輕佢嘅，請老家好好炒起，就必離開嘅。小文同講。佢講問媽媽啲嘢，媽媽會當艱苦，冇聽錯會當我嘅媽佢。佢當講，前面就冇再過去一間便利商店嘅。也係小文嘅故事，係講揾咗行業便利商店，看到按到嘅糖嘅，唔揾用嘅做咯。先嗌！来，2位怎么看小文的故事？好夸张哦！什么意思？怎么个夸张法？就是小孩，要是我们去夜市偷东西，就觉得人挤人啊，还暗迷蒙的，就不会觉得是，就不以为然啊，就这样被拿走也不会有什么感觉。可是便利商店是那种光天化日之下，而且防护系统还那么好，还有人看着，就是一大堆监视器对着你。对啊。所以你的夸张来自于他竟然敢在便利商店这么难偷的地方偷东西。我觉得他可能会觉得爸爸妈妈给他的钱太少了。嗯哼。他就会心里想要这个东西，也想要这个东西，可是他只有20块，他有2个都想拥有，所以应该是他自己心里觉得钱的问题吧。有人一定会说，是小文的欲望太多了，而不是钱太少了。父母也有一点连带的责任，他自己也有责任。我觉得双方都有一点点责任。他跟他双方是哪双方？就是家长跟小文自己本身。嗯哼。所以便利商店是受害者，他的东西被偷了，他不应该有责任。我觉得店员应该也要，因为他应该如果说真的很认真在看守的话，就不会发生这种事情。可能他有时候在偷闲他那些的。嗯哼，那我们也一起来听一下其他的小朋友怎么看小文的偷窃事件。我听过有些人因为没有钱买自己想要的东西就去偷，这种想法我感同身受。有时候我也想这么做，但这是不对的。有 7-Eleven 的话呢，我们会很想去买东西，然后呢会造成某一些没有零用钱的同学去起一种念头，就是说要偷爸爸妈妈的钱去花。我有听过人家在 7-Eleven 偷过东西，那我觉得他欲望太强，然后导致他去偷东西。我觉得错的应该是小孩，小孩跟妈妈都有错。小孩是因为不能没有钱就去偷东西，而妈妈是要尽可能的满足
小孩的欲望，才不会让小孩去偷东西。如果有同学进 7-Eleven 没钱想用偷的，我会跟他讲回家拿钱再买。我就跟他说不要偷，我先借你，然后等你有钱之后再还我就好。把东西放回去，不然我会跟市长讲。你要乖乖去自首，带他去警察局报案。大家都知偷东西是唔错嘅，不过看到各种各样按好教嘅东西，韩国人道唔敢做的，完全唔必想到係。如果所有的同学都一面倒的认为偷窃是不对的事，也会阻止他们的朋友做这种行为。那我讲一个我自己的例子哈，我在小的时候，我们家附近有那种荒废的仓库，放了很多那些就是电动游艺场，他们已经坏掉的游戏机，我就跟几个邻居、几个小孩差不多年纪的，去每一台游戏机里面去捞看看，哎，结果真的有钱哎！所以只要他们有放新游戏机，我们看到有卡车再来的时候，我们就会去捞里面的钱。我想这个是我在这么多年的经验当中最接近犯罪或是偷窃的这个行为。是真的有拿走？就把钱拿走了，然后把钱花掉。好恐怖！有被抓到吗？当然没有被抓到，因为没有人知道这件事情。所以你们呢？你们有什么接近这一类的经验吗？我有就是之前买早餐的时候，都会是从拿玄关家里的钱。那不是爸妈说你想吃早餐就可以拿的钱？要经过爸妈同意。然后，可是花完早餐的钱，还会想要再买一些自己想要零食，又不想花自己的零用钱，然后就会故意偷拿一些。比方说早餐只有50块，你就拿了60块、70块这样。你记得你那时候做这样行为的感觉吗？我觉得很害怕，但是同时有一种很快感。怕什么？很害怕被发现。所以买早餐都会一个人去。那这样的偷窃的经验，你从这个过程里面，你有没有学到什么东西？偷窃经验这件事情，我们能说它有正面的价值吗？应该有吧？有吗？有啊。其实偷窃它应该也是一种教导吧。你偷一次之后，他就是然后被骂，就是对，就知道自己是错的，就可以就是借由这个方式来告诉自己是错误的，以后就不能做这种事情了。我们刚才也看到那个集点的例子哈，便利商店现在有很多的方式来吸引你、刺激你的欲望。你原本可能只需要一瓶有机豆乳，就像我选的那个，可是你到了之后才发现，好多东西我都好想要买。身在一个钱总是不够的这个学生。你怎么看待这件事情？他不促销的话，他怎么吸引客人嘛？他哪有生意嘛？所以我觉得他们这么做是理所当然的。我们就必须学着自己压抑自己的那个心情，因为他们要促销是他们的权利啊，我没办法克制他们，我们只能克制自己。係講兩個小朋友所講嘅利片商店，記得跳用促銷嘅手段，那些小朋友係你冇法度阻止嘅，你是很難去認清。記得係跳樣做，去聲音慢，你當然是從記得所建議，去盡量想辦法去克制自家慾望。新聞最後所有的強調大家係講你有一條線，到底你去買東西嘅時節，係買你想嘅東西，覺得係幸福，係買你需要嘅東西為係幸福，大家好好思考。以上是2禮拜嘅節目內容，非常感謝大家嘅收看，下個禮拜六晏午6、7點半，你準時收聽。COA 思天府，拜拜，張來了。真的啦。今年我會同小姐意見，同特別的便利商店，地度高嘅東西係錢買唔到嘅喲。原來係西子企嘅泡魚怪獸。我們板國小有個很特別的地方，便利商店裡面有小朋友最喜歡的玩具，還有娃娃。也有許多的文具用品，還有大家最喜歡吃的糖果，還有餅乾。這個想法最主要來自孩子的夢想。我們99年讓孩子許願，那其中有個願望是希望學校有他們的合作社，可是小型學校的合作社不容易建立，因此我們就以獎品屋來發展。那剛好後來命名的時候，校門口有 7， 所以他們訂了7。
也因为这样，所以我们跟 Seven 发文去，希望用他们的一个画面来营造这个氛围。不过便利商店投放的东西没有用钱去买，还会用友谊点数来分。给应用的张得到也得点数呢。我们拿到这些荣誉点数，是因为老师觉得我们表现很好，上课有举手发言、专心听讲，或者是颁奖的时候，你有拿到的奖项上面会附着一些点数。学校的便利商店很好，因为可以让我们存点数换东西。我觉得那边的奖品屋是蛮不错的，但是有些人就是因为在下课的时候都想要去那边玩，所以就会大排长龙。我从这个奖品屋就学到，管理好自己的金钱，不会随意的乱花。就是看到什么就买什么这样。长大后也可以像现在这个，就是想到现在小学的状况，然后去克服困难。虽然这个好教程度，细细个个奖品无，不过伫下管理部的过程当中，你好多运用的管理钱，有赞么？就他妈妈说他考试考太烂了啦，然后他的那他画里面是那个他跪下来，然后趴在地上。我觉得有好像还有流眼泪，地上有一滩水，对不对？但是父母骂白痴的话，你觉得真的很伤人，而且他那个语气是很尖锐的，刺进去你的心坎。